我是公寓的守门人，负责识别伪人，保护公寓内居民的安全。然而随着工作时间变长，我发现想要进来的人越来越奇怪。请让我进去，小姐。面色苍白的男人紧紧贴着玻璃，面色酡红，四只眼睛紧紧锁定我，声音暧昧，我会令您满意的。漆黑的青年蓦然出现在他的身后，手起刀落，鲜血溅在玻璃上。小姐，请不要分心，此次清理已经结束，请继续您的工作。我穿越了，穿越到一个恐怖游戏里，成了守门人。简单来说，就是门卫。我现在无比后悔，当初为什么没有玩个乙女游戏，不然穿越后肯定能有无数美男环绕。现在好了，不仅没有恋爱谈，还得天天提心吊胆的。一个不留神把伪人放进公寓去，整个公寓多半都要玩完。心理测评结束了，郑小姐，您的精神稳定性仍旧是 A 级。同事将报告单递给我，十分惊讶地夸赞，我们的精神稳定性好多都已经在 D 级了。天啊，难以置信，门卫是一项精神压力很大的工作，除了你，似乎只有清理小队的宁北工作了这么长时间之后也是 A 级，不愧是搭档啊。另外一个同事笑了笑，有几分艳羡。主要是之前已经玩了几十个小时了，我已经是一个成熟的老门卫了，那些精神污染似乎因此对我没有什么用，毕竟责任重大嘛。话音刚落，一个漆黑的身影正好走入员工大厅。青年生得高大，宽肩窄腰，浑身包裹在特制的黑色服装之中。他刚从外面回来，口罩是黑色防毒面罩，还没有摘下，只有那双翠绿色的双眼亮得吓人，就像是暴雨之后的冬日苍林，生机盎然又寒风凛冽。说：“曹操道，宁北，你的检测报告。”同事将手里的报告递给他，又问道：“宁北，你在清理小队，为什么精神稳定性也能这么好？我之前就跟着出过一次清理任务，差点被吓成疯子。”一提到这个，同事似乎回忆起了那段经历，胸前的精神稳定显示屏瞬间从平稳的绿色飙升成橙色，这些足以表明对他心理造成了多大的影响。有他在，我不知为何一抬头，正好与他的绿眸对视上。黑发青年似乎想要对我微笑一下，翠绿色的眸温和极了，但是这一身打扮带着凛冽的杀意，即便我知道他的用意是好的，但仍旧有几分头皮发麻。宁北说他的决断都是正确的，那么我清理的一定是伪人，我相信他。你说我？大哥，我自己都不相信我自己。伪人是指一种极度危险的生物，这种生物干掉一个人类之后，伪装成此人类的样子，代替原主继续生活下去。因为他们自身对人类是没有感知的，因此伪装出来的人类多半都与正常人不一样。分辨伪人，就要努力从他们的伪装中看出细微的破绽，可能是语言、样貌，或者是行为。这座公寓是在伪人形成大规模集群之后的一个安全点，幸存者们居住在里面，每个人都有配套的身份证件、专属的身份编码以及详细的体貌特征，以此来防止伪人们进入公寓。我的任务就是在值班期间分辨每一个进来的人员是否是伪人，如果是的话，就需要通知清理小队对伪人进行清除；如果不是的话，就放他们进来。当初玩游戏的时候不觉得有什么，但是现在我只希望把大门焊死，没有必要的事情别出去了。我看了一眼时间，晚上6点，是公寓设定的大门开启的时间。当我打开门后，第一个进来的是一个女人。你好，我回来了。女人冲我笑了笑，从小包里面拿出来自己的证件，证件号码正确。我检查号码的时候，旁边的电脑显示器上已经出现了3张照片，分别是当初进入公寓拍摄的照片，今天早上离开公寓时的照片和现在回来时的照片。样貌没有多大区别，没有多出来眼睛。我又看了一眼档案和申请表，随口问王太太，您今天早上出门是去干什么了？家里的食物快要吃完了，去买一些吃的。王太太回答，都买了一些什么？肉，好多好多肉。王太太似乎有些兴奋，将自己的塑料袋哐的一声甩在了桌面上，里面赫然摆放着另外一个王太太的头颅，她还睁大着双眼，鲜血从干净利落的横切面流出来，死不瞑目。真是让人只能摸得着头脑。放我进去。她开始拍打窗户，我抽抽嘴角，将材料摔在桌子上，嗓门高了8度，别吵，没看到我在摇人吗？这么说着，我的通信已经被接听。我是清理小队1001号，请讲。听筒传来宁北略带失真的声音。伪人，开门红。我又瞅了一眼已经开始砸玻璃的伪人，还有那个被当成皮球砸来砸去的脑袋，有种自己脑袋也疼的错觉。快点吧，我不想看见乱丢的脑袋了。我明白了。1分钟后，另外一道大门打开，身着黑色清理服装的黑发青年出现。当伪人尖叫着扑过去的时候，宁北冲我点点头，为你的精神值考虑，暂时关闭窗口。行，你小心哈。铁质的卷帘落下，遮盖住玻璃。他一直不想让我看他清理伪人的过程。清理完毕，你可以继续工作了。他浑身仍旧干净，地面的血迹也都被清理了，一切就像是没有发生过一样。他冲我点点头，就离开了。我看了一眼时间，离下班还有2个小时。这个活虽然每天上班时间短，
但对我的折磨可一点都不少。这么想着，第二个住客也进来了。他身着白色短袖，不知道是出汗还是淋雨，浑身湿透了，那短袖贴着身子，几乎透明。于是我能够轻而易举地看到他的腹肌和人鱼线，精壮，线条流畅漂亮，十分有料。我胸前如死水般平静的精神稳定值系统开始一路长红，发出滴滴的声响。怎么回事啊，小郑？出什么情况了吗？我听到对讲机里同事焦急的问话，尴尬的咳嗽几声，立刻深呼吸，把精神稳定下来。我没事的，放心，这里没出什么情况。说完后，我开始检查他的身份证件、编码。你少一样东西，申请书。我皱了皱眉，抬头看他，什么情况？青年长相姣好，看我的时候双眼含泪，轻声说：我在外出的时候遇到伟人了，躲入河里逃过一劫，但是很多东西都被水流卷走了。你出去的时候没有刘海。我对比了一下前后照片，没有多大变化，但唯一有一点，我看着青年厚重的黑色刘海说：把它推上去。青年微笑着把刘海推上去了，露出了另外2只细小的眼睛。虽然做了准备，但这么看来还是有些吓人。被那4只眼睛紧紧盯着的时候，我觉得浑身发冷。请让我进去，小姐。面色苍白的青年紧紧贴着玻璃，面色酡红，4只眼睛紧紧锁定我，我会令您满意的。这么说着，他开始扯自己的上衣。他的短袖看起来布料很差，轻而易举就被他撕开了，露出了苍白的躯体。你拿这个考验干部吗？我还没来得及吐槽完，漆黑的青年蓦然出现在他的身后，那双冰冷的绿眼睛尤为显眼，就像是背后灵一样。我看着正准备拿的通讯器，呆住了。瞬移，我还没有打电话，咱们脑电波通了？我难以置信地问。宁北看了我一眼，没搭理我。你才是伟人还没有说完，就已经被宁北手起刀落，切断了气管，只剩下断断续续的气音。宁北这时候才想起来窗户没关，抱歉。我看了一眼青年眼角处溅的不明液体，将吐槽咽回肚子里，扯出一个假笑，没事，我不怕这些。你别怕我。他似乎欲言又止，简短地说了一句，喇叭里就开始催促我们赶紧清理大厅。道歉。青年又一次道歉之后，窗户外的卷帘落下。当3分钟卷帘重新升上去的时候，大厅已经像开门前一样干净了。宁北冲我点点头，例行公事地说了一句：清理完毕，你可以继续工作了。请保持冷静，不要被奇怪的东西吸引目光。我说完，他离开了。我茫然地挠了挠脑袋，总觉得这个哥们变得怪怪的。半个小时后，又一个人踏入大厅，是一个戴礼帽、服装有些许夸张的青年。又是你呀，郑小姐。青年摘帽行礼，动作优雅绅士，眨了眨右眼，有几分俏皮。我记得上次也是你当班，我们真是有缘分。薄薄的纸张从玻璃下面递过来，我也对他点点头。左眼蓝色和右眼黄色的衣童太过稀少，所以我对这个人有印象。这个公寓里面也比较无聊，这位长相俊美还有点异域风情的青年也被讨论过无数次。样貌正确，身份证编号正确，有外出申请表，电话号码正确，说话没有逻辑问题。今天的第一个正常人，都没有问题，你可以进去了。我准备按下开门的按钮，突然愣了一下。虽然进出的照片都是一样的，资料上面写的人物特征也和他一模一样，但是我不知为何觉得有些不对劲。我抬头看向青年，怎么啦？已经准备进入的青年等待片刻，都没有看到大门打开，歪了歪脑袋，有些不解，一瞳一眨不眨地看着我。我突然觉得后背一阵发冷，他眼睛的颜色是完全相反的。如果不是我之前对这个青年印象深刻的话，这几条信息核查无误，我可能就直接把他放走了。但是进出照片完全一样，如果没有一个合理的答复，这个人就是在公寓内部被替换了，出了大问题。方文新先生，你的眼睛颜色不对吧？我紧紧盯着他的表情，强迫自己冷静下来，开始进行问询。他眨眨眼睛，随后眯着眼睛笑起来了。小姐好眼力，不愧是精神力常年稳定在 A 级的守门人。我这就承认了。还有你这个伟人知道的也太多了吧？我的名字叫做方文月，是小星的双胞胎哥哥。他温和地笑了笑，面不改色地轻声说，帽子转动，白色的鸽子从帽子中飞出。我第一次见伟人还自己带道具的哈。再说一遍，我不是伟人，因为一些原因，我没有外出的卡片，就暂时借用了小星的卡片，通过一些技术手段更改了人像照片，所以进出的样貌都是我，不过名字和编号是小星的罢了。青年笑得有些恐怖。阁下莫不是能读心？偶尔会点。他点点头，又俏皮的眨眼。虽然听到你在心里骂我，但是本着爱护人才的想法，我暂时不会把你怎么着的。谢谢，那我就放心骂了。青年，万一骂得狠了，我还是会失手把你杀了的。嘿，有本事一拳干碎特等防爆玻璃进来杀我。这么想着，我打电话给了数据组。这里是数据组03号，有什么需要帮助的？我们公寓有没有一个叫做方文月的人？对方沉默了片刻，竟如临大敌地问，你怎么知道那位的名字？因为他现在就在我的面前。
什么？对面又是一阵兵荒马乱，人声由一个变成2个，紧接着变成好多个。我就说实验题怎么总觉得少了一个，原来那个大爷出去遛弯了。组长大事不好啦！不对，我们又被暗示更改记忆了。药呢？药为什么不管用？系统又被修改了，这个史山谁敢动啊？和技术组说让他们上供几个技术员去。对面的精神状态，我怎么觉得比我这个长期在一线工作的人还颠呢？不过这个小小的公寓里怎么什么都有啊？我究竟到了一个什么游戏里面？不想干了。我来了，大致情况我已经了解。很明显是组长接过了电话，温和冷静的声音给足了人安心感。你好，我是数据组组长石慎。很抱歉，具体原因复杂，暂时无法完全向您解释。简单来说，的确有方文月这个人，他的解释原因合理，因为特殊原因。现在我向您提供方文月的身份特征。说吧，我记着。我微微坐直身体，看着前面这个青年。第一，他的左唇角下有一颗小痣。我目光落在他的唇角。方文月大大方方接受我的打量，神色平静。那里的确有一颗不显眼的小痣。在我的目光下，他用猩红的舌尖舔了一下自己的小痣，笑眯眯地看着我，暗示意味明显。我的精神系统又开始节节攀升。第二，左眼是黄色，右眼是蓝色。是的。第三，最后一个，他在被人长期注视会兴奋，对这个人越感兴趣，兴奋值越高，可能会有一些奇怪的反应，但概率不大。重要的事情以后第一个说，我谢谢你。早就看这个脸色有些不对了，雪白的脸皮上浮现了淡淡的红意，而且他越走越近，我几乎都能隔着玻璃感觉到他身上散发的热气了。我视线下移，当一个门卫都要遭受这种折磨吗？有时候真的很想开门放宁北，让他把这些人都宰了。我认真的。可爱又聪慧的小姐。一同青年闷笑，胸膛随之剧烈起伏，一同在灯光下泛着诡异的色彩。最好还是不要喊宁北，不然会发生一些你不愿意看到的事情。哇，这人还明骚。作为一个打工人，我真的很想报警。方文月，我听得到哦。我骂的就是你。闹铃响起，大门合上，大厅被白色的消毒雾气吞没，消毒的倒计时是15分钟。紧绷的神经总算放松下来，我向后靠住椅背，揉着自己的太阳穴。这几个小时比往常几天的工作都疲惫，这些莫名其妙的事情很消耗人的精力。不过幸好这周即将结束，下一周是我的休息大周，每天我都要睡大觉，睡个惊天地泣鬼神。消毒结束，当我打开门的时候，看到了宁北。基本上我们下班时间是相同的，但是因为大厅的消毒时间和他们清理部队的不一样，他大概会比我快几分钟。在刚开始当门卫的时候，他除了出来清理伟人之外，我基本上没有见到过。熟悉了之后，宁北才开始留下来等我一同回去。漆黑的面罩中唯有一双眼睛闪亮，青年向我伸出手，一起回去吧。摘下机械外骨骼的手意外的白皙干净，灯光下青蓝色的血管为这只充满力量的手增添了几分易碎的感觉。我有些困惑。这几天长廊灯在检修，很黑，我夜视能力很强，拉着我的手吧。宁北有些不自在的解释，浓密的眼睫垂下。的确，这几天内部通讯也发了公告，最近大部分地方的灯都要进行检修，暂时无法照明。和他搭档了这么长时间了，我也没有扭捏，点点头，把手递了过去。干燥温暖的手握住了我，用温柔的力量带着我走入了黑暗的长廊之中。一路上他仍旧沉默，我也早习惯了他这个性格，自顾自挑起话题。第二个伟人，我还没有打电话，你怎么就出现了？宁北脑袋扭到一边，很明显并不想回答这个问题，但是他的性格却是有求必应的。见我一直注视着他，非要得到一个答案，才不情不愿地开口，没什么，反正你都要喊我的，我提前出来罢了。是吗？我眨眨眼睛，姑且相信了这个解释。算是。他的声音沉下去，有一种没有底气的感觉。长廊里很寂静，只有我们两个的脚步声一层层回荡。失去了视觉之后，其余的感官便变得敏锐起来。我听到了他略微有些急促的呼吸，感觉到手中的温度熨烫。不知为何，我有点想笑的冲动，悄悄地翘起唇角。电梯门识别电子卡后打开，突如其来的光让我下意识地眯起眼睛。下一刻，一双手就挡在了我的前面，只让微光透进来。哎呦，两位下班了，如胶似漆呀！电梯里的同事见到这一幕，笑着调侃。嘈杂的声音让我有一种重回人间的感觉。宁北淡淡的回答。我算哪门子回答？适应几秒，我就感觉眼睛恢复的差不多了，把宁北的手扒拉开。电梯里是通信组的几个同事，他们挤眉弄眼，离申请合并宿舍不远了吧？在这里，除了需要高度集中精力，把后背交给同事的工作之外，娱乐方式其实很贫乏。很多人在工作过程中会对一起工作的同事产生感情，便可以向上级申请调到一个合并宿舍，方便生活。感情破裂之后，也可以申请重新分离宿舍，回到单人宿舍里。之前我还见过建设组发的公告，
说应员工建议，还建设了3人情侣宿舍、4人情侣宿舍等。当时我看到情侣和3人、4人这样的规格，还思考了半个钟头，真的能组合到一起吗？于是我连忙否认，没有，宁北人很热心，对谁都很好的，饭可以乱吃话，可不可以乱讲啊？而且不管怎么说，宁北在这里也是有一定的人气的，毕竟长得的确好看。在内部论坛里，我见过不少人对着宁北的脸发癫，而我虽然业务能力不错，长得只能说是丢到人群里面就找不出来了，可不能因为这种谣言耽搁宁北寻找自己的幸福。宁北的脸侧到一边，不说话了。同事 A 沉默了片刻，看了一眼脸明显黑下来的宁北，抽抽嘴角，人很热心。同事 B 深沉地拍了拍 A 的肩膀，意味深长地说：“少说2句，不会死。”同事 C 已经掏出了通讯器，打字的手指快得变成了残影。我觉得大事不妙。电梯在中途停下，是数据组的楼层，进来了2个数据组的同事，全毛有着媲美大熊猫的黑眼圈，哈欠接连不断，漫不经心地扫了一圈电梯内的人，便闭上了双眼。我看了眼他的名牌，上面写的是数据组，我是一个门卫 2GT22A 项目责任人程鹤圭，另外一个是将工作制服穿得一丝不苟的俊逸青年。他有几分混血的样貌，五官深邃，唇角一直带着谦逊有礼的微笑，和同事说话的时候很认真地看着对方的眼睛。我看了一眼胸牌，数据组组长石慎。按道理来说，组长这个级别是有一个单独的电梯的，没想到今天竟然一起乘坐同一个电梯。当他走进电梯之后，叽叽喳喳的电梯内部瞬间噤若寒蝉，没人再说话了。只有一个背对着电梯门的人刚刚讲了一个笑话，在哈哈大笑。他还没笑完，就在别人的目光中意识到事情的不对，笑声戛然而止，像是被掐住脖子的呆头鹅。毕竟有一个大领导在电梯里，虽然不是一个部门的，但威慑力仍然存在。抱歉，是我给大家带来困扰了吗？因为专用电梯今日维修，所以不得不使用你们的电梯，或者我等下一趟吧。青年神色有几分歉意，就要退出去。别，石组长，现在快到饭点了，哪一趟都有人的，我们不介意。同事连忙说，其余人也点头附和。那好吧，给你们添麻烦了。石慎听到大家的挽留，才重新站了回来，耳尖有几分红。没想到数据组组长的眼神这么清澈，还容易害羞，要不是今天打过交道，见识过这位工作时的状态，我可能真的要怀疑是不是一个大学生穿越过来了。咦？与他同行没精打采的青年发出了困惑的声音。程鹤圭的目光投向了我，眼神已经不似刚进来那样困倦，琥珀色的眼睛锐利极了。我记得你今天的守门人是吗？石慎有些惊讶，也看向我。2位大领导的目光给予我了不小的压力，还没有来得及说话，就被宁北挡在了身后。今天我们值班，是我的搭档，他精神值今天不稳定，有事问我。宁北淡淡的开口，替我回答了。感天动地。每次和领导打交道，我的脑细胞就要成片的死，作为打工人我也很累的。执行组的组长开小会的时候，偶尔会喊我参加，那让我真是如芒在背，如坐针毡，折磨都是折磨。我宁愿多看几天大门，宰几个伟人。宁北，你，程鹤圭的声音更惊讶了，但是话只说了一半。我从宁北身后探出头去，只看见程鹤圭耸耸肩，摊了摊手没说话，而石慎则面带微笑，冲我点点头，就收回了目光，也没再说话。总觉得他们好像之前就认识。到餐厅层了，同事们先后出去，我同宁北也走出了电梯。数据组的2个人并没有离开，站在电梯里目送我们。我回头正好和程鹤圭对上眼，他妈撒着下巴，若有所思地看着我，直到电梯门终于关上，目光意味深长。我只当是一个小插曲，也没多在意，下意识伸手拉着宁北就去挑饭菜找位置了。我一边碎碎念，一边认真筛选着今天的饭菜。在经历了不少注目礼之后，我才后知后觉地转头望向身边的宁北，这才发现青年抿着唇垂着眼，从脖子红到了天灵盖，一副含羞待放怯生生小媳妇的样子。我连忙松开手，尴尬地笑了笑。宁北，你想吃啥？和你一样就好。黑发男人看起来有些失落，他看了我一眼，手握拳，低声说。在吃饭的时候，我问宁北，话说你知不知道什么是实验体？他拿着筷子的手一紧，抬起闭眼看我，知道，是因为方文跃的事。对，我点点头，斟酌着字句，如果不好回答的话就算了，我的秘密等级低。抱歉。宁北这么说，他的性格很好懂，话少，不擅长说谎，遇到不想回答的事情就扯开话题或者保持沉默。我不想逼他，看来的确是一件很机密的事情。没事，我回答。在这个组织内部，所有的职位中，门卫的权限是很低的，是因为所有工作之中，门卫疯的概率是最高的，基本上可以用消耗品来形容我们。而发疯之后，不能保证门卫会说些什么，所以门卫的秘密等级是最低的，也就相当于我们知道的东西很表面。像我这种已经干了2个月，精神稳定值还在 A 级的，更是少中之少。因为干的时间长，很难不接触比较高机密的事件，得去找一下领导了。
虽然穿越了，我还是很在乎自己的小命，有时候知道越少不代表就能活更长的时间。虽然向顶头上司打了报告，但是我也没指望对方能够及时的回复我。不过我也不心急，毕竟接下来1周时间都是我的休息日。但不知为何，自从下班之后，我总觉得有一双探究的眼睛在暗处注视着我，但是等我看过去的时候又消失得无影无踪。我揉着太阳穴，第14次收回目光，思索片刻之后，还是在后勤系统中申请了安眠药片，会有专人在夜晚送上门。这种安眠药片是由后勤组和精神健康监测小组联合推出的，提供给一些因为高强度精神负荷工作的员工。服下之后，能够进入睡眠模式，长达72个小时。这种药片能够在员工睡眠中修复精神损伤，维持员工精神健康。我以前基本上不需要这些，但是这一次的工作的确让我切实感受到了什么是精神负荷。于是我打算先自行休息2天，如果实在不行，就吃药进入深度修复。毕竟这种疑神疑鬼的状态会让我的精神稳定值疯狂降低。我目前还不想成为一个疯子。然而，在我休息的第1天晚上，就出现了意外事件。敲开我房门的是曾有过一面之缘的数据组组长。当初只是随意一瞥，但今天近距离面对面，我发现青年的皮肤真的很好，而且基本上没有任何瑕疵。时慎。青年穿着常服，我思索片刻，喊出了他的名字。很抱歉，小姐，这么晚打扰您。他看起来比我更为局促，看我的耳朵红红，轻声说：“但是我们的确出现了一些小状况，需要您的帮助。请您放心，我已经和执行组组长打过招呼了，他的邮件正在下发。因为事情有些紧急，所以我就冒昧先来找您了。”我皱了皱眉，把外套披上。什么事？还得组长亲自找我？有关于伟人和精神稳定性的事情，请您换好衣服，我在门外等您。青年的脸不知为何红了起来，眼神四处飘，似乎想找一个落脚点。最后得到的办法是把脑袋低下去，看着地面。我低头看了看我的睡衣，这有种我在对一个良家少女耍流氓的感觉。那您先进来坐，我回卧室换一身衣服。他点点头，坐了进来。正当我准备关门的时候，便看到工作人员走了过来，佩戴的电子屏幕上有一个颜文字的笑脸：“小姐，您预定的安眠药片。”谢谢。我顺手接过小小的透明盒子，道了声谢，关上房门之后才仔细打量这个药片。纯白的药片只有半个指甲盖大小，上面写了一串我看不懂的希腊字符。郑小姐您，时慎犹豫着开口。我把药片放进兜里，看向他，怎么了？石组长，您的精神稳定值似乎不必要吃这种稳定药片。之前我一直不用，但是在昨天的工作之后，我觉得好像也有些吃不消了。时慎一副了然的样子，我们找您要说的就是这个事情。您稍等一会儿，我马上换好衣服。我也觉得组长来找我应该不会是什么简单的事情，点点头，回去换了一身衣服，便跟着时慎走出自己的宿舍。虽然已经做好了心理准备，但是当我走入房间后，还是被眼前这一幕吓到了。除了之前就见过的数据组程和龟之外，竟然还有宁北和方文月，他们站在那儿，着实养眼。要不是工作了这么长时间，我还以为我穿越的是乙女游戏呢。好久不见啊，郑小姐。一同青年眉眼弯弯，第一个打招呼。郑月。宁北也出声，碧绿的眼睛明亮，冷峻又熠熠生辉。我回过神来，下意识地走到了宁北身边，皱着眉低声问询，这究竟是怎么一回事？他神色柔和，微微垂手，也和我一样压低声线回答，我也不知道。方文月皱着眉啧舌，随后也凑了过来，璀璨的一瞳似乎有魅惑人心的力量，分明是我先和你打招呼的，郑小姐，好让人伤心啊。我震惊，我皱眉，我往后退了几步，正好撞到了我身后的宁北。分明没用多大力气，但是宁北被撞的还是发出了一声低低的喘息，真前后为难。好了，既然人都到齐了，一直坐在角落的人终于开口。我这才发现竟然还有第5个人，那是一个黑色长发的女人，眼瞳清澈，神色冷淡。她面无表情地看着我，那么就开始今天的会议吧。她胸前的名牌上写的是生物研究所，程晓。生物研究所？我没有听说过这个部门。生物研究所顾名思义，就是对人类等生物进行研究的部门。宁北和方文月都是我们曾经做过改造实验的对象，不用拿这样的眼光看我们，我们的实验基于双方自愿的原则。程晓简单的解释了一下，原来宁北也是，总的来说需要你加班。时慎说，让我加班，用得着这么大的阵仗？我的目光掠过4周几个人，将信将疑地问，按道理来说，这种加班或者调岗都是信箱直接通知，因为一些东西最好不要在电子设备中出现。介绍一下，这个是你的新搭档方文月。程晓手掌平伸，指向的人就是曾有过2面之缘，甚至还会读心的一同青年。有时候缘分就是这么奇妙的东西。宁北似乎有什么东西被捏碎了，一直沉默的宁北微微皱起眉，翠绿色眸中轻覆的薄冰多出细密的裂纹。他随手将捏碎的杯子丢到一边，对我说，如果你不想，可以拒绝。
坐在柔软沙发上犯困的陈和圭不知为何轻笑了一声，脑袋上的全毛也跟着一颤一颤。成功为这本来就有些混乱的情形添了一把火，没想到门卫小姐挺受欢迎的嘛。为了避免事态进一步扩大，那位黑长直女人咳嗽了一声，打断了正在进行的对话。根据近几个月我们对郑小姐以及宁北精神稳定数据的审核，发现你具有稳定毛的特征。她面无表情地将数据档案放在了桌面上，琉璃色眼眸淡淡地扫了我一眼，清冷且言简意赅。所以我们需要进行实验，这次的实验对象就是方文月。如果稳定毛的试验成功，我们的第二种清除伪人的手段就有了更强力的实验基础。荣幸之至。方文月眯起眼睛，笑盈盈地回答，侧眸看过来，打了一个响指，一朵玫瑰花就出现在了手上，送给你，我亲爱的郑小姐。上次是鸽子，这次是玫瑰花，感情这货还是个魔术师啊。宁北从我背后伸出一只手，拇指和食指轻轻捏了一下玫瑰花的花柄，脆弱的花朵便化为了粉末。不好意思，没控制好力度。冷淡的嗓音从我的身后传来，我从中听出了几分咬牙切齿的感情。我抽了抽嘴角，明智的选择跳出这个奇怪的氛围，问程晓，稳定毛是什么？很多人打游戏不看剧情，我就是其中的一员。虽然在玩游戏的时候有找到过写着世界观和设定的小纸片，但我当时都是冲着全收集去的，懒得看。在和伪人的对抗的这么长时间里，我们还远远不了解伪人。即便门卫识别并驱逐伪人，但长期精神处于紧绷的过程中，仍旧会被影响精神，最后成为一个疯子。外出进行清除伪人异常事件的行动小组和清理小组等一线员工都有这样的困扰。虽然我们已经通过了 A 计划制作稳定类药片来延缓员工精神崩溃，但是这种办法并不是长久之计，药片也有不少副作用。而稳定毛的重点便在毛，如果将精神比作深夜中黑漆漆的汪洋，那么这个毛就是一座灯塔，有了标识物，就不会容易在精神中迷失，变成疯子。你似乎自带有稳定毛类似特性，而和你工作的人精神也比其余小组的稳定，因此在会议中一致通过将你列为稳定毛的实验对象，从中寻找我们的第二条出路。需要我怎么做？我问。这次的伪人并不是这栋公寓的，危险系数很高，但是只有这样我们才能够真正去了解稳定毛的力量。女人露出一个淡淡的微笑，将话绕了一个弯，很感谢您为人类做出的牺牲，您的功绩将与世长存。我咽了一口口水，颤巍巍举起手问，在给我戴上高帽子之前，我有权利拒绝吗？没有。那我活下来的概率有多大？我对你有信心，郑小姐，在我眼里，你的概率有100%。方文月接话，笑眯眯地回答道，更何况还有我呢，不要害怕。我有这个人在，更害怕了。会议结束之后，是宁北送我回去的。一路上，他垂着头，一直保持沉默，就如同我们每次下班一起回去一样。当走到我的房门前时，他喊住了我。怎么啦？我开房门的手顿了顿，转头看向他。你还记得我受伤的那一次吗？我当然记得，怎么突然问这个？当初我和他关系破冰，就是因为这一件事。因为那一次宁北的状态不好，而且不知为何清理伪人的独特装置出了问题，宁北硬生生靠着自己过硬的身体素质处理了那个伪人，说了声清理完毕，便昏死过去。而我听到了宁北的声音，看窗子的卷帘一直没有上去，就意识到了大事不好，连忙第一时间按下紧急按钮，关闭大门，并且毫不犹豫地冲出去，先把他拽了回来，做了一下紧急的包扎。但是因为失血太多了，等医疗小组到的时候，宁北的脸已经呈现出一种濒死的铁青色，救不活的。医生看了一眼，说没必要为一个即将死亡的人浪费资源，你给他付信用点。放你二大爷的屁，他还有气呀！我有信用点，我愿意用所有信用点救他。我骂了一句，把信用卡递给他们。医生没再多说什么，带着我将他抬上了担架。把他送往手术室的时候，我都紧紧握着他的手，在他旁边哽咽着碎碎念，大哥，你可千万要醒过来啊！虽然你面瘫话少说话还容易噎死我，但是一日同事十日恩啊，咱们也算是一起同甘共苦的好战友了。你死了我和谁交代去？你还要还我信用点啊！我现在可是一穷二白了。吵！青年艰难地睁开眼皮，轻声说，没死，别担心。那一次很凶险，医生说都是因为宁北完全由求生欲望支撑着，他才能从这个手术台上下来。从那之后开始，宁北在我这里的话就多了起来，我们也逐渐越来越熟，最后已成为十分默契的搭档。你死了，我也交代不了。宁北微微弯起眼睛，声音轻柔。我笑了，我可是福大命大，指定不会这么轻松就死了的。他轻轻点点头，又欲言又止。那我就回去休息了。我说好。他点点头，但当我要关上房门的时候，他又伸出一只手挡在了门上。你不要手了。如果我们都活下来了，能不能之后让我有机会申请和你合并宿舍？合并宿舍和我，但是我的问题并没有得到回应。他说完这一段话后，就已经以迅雷不及掩耳之势收回手，并且跑得不见踪影，只留我一个人在风中凌乱。不知道的还以为我耍流氓把人吓跑了呢。
我从来没有去过这栋公寓的外面，在游戏里面也没有过。沉重的铁栅栏左右打开，司机咬着烟，面无表情地开着车。车厢里面还有混合尼古丁和机油形成的独特而浓重的气味，我的喉咙和鼻子眼里感到刺痛。外面不再是霓虹闪烁的城市，街边只有几家商店开门。现在已经晚上10点了，道路上还有行色匆匆的路人，有人在打电话，声音大的隔着2条街都能听到。马上回家，我就在路上。今天运气好，没有什么大问题，买了不少东西。哎呦，快到家了，不用来接我，这多危险啊！和我想象的充满末日、死亡的世界似乎仍旧不太一样。这里除了没有夜生活，并没有任何与我之前生活的世界有不一样的地方，简直正常的可怕。不管世界变成什么样子，我们都要继续生活。宁北似乎看穿了我在想些什么，收回望向窗外的目光，凝视着我，轻声说：“人类的生命脆弱而又顽强，我们要在灭绝到来之前努力活下去。”我眨眨眼睛，与他对视，眸光璀璨，星辉宛若回旋的涡流，布满他碧绿眼睛的苍穹。那是自然，更何况我这个人可是福大命大。我笑着说，但他的话就像是一道流星，在我的心头横扫而过，留下一道火灼烧成的疤痕。他下意识地抬手握住了我的手，又立刻松开，紧紧皱着的眉并没有因此而松下来。青年今天没有戴面具，只是穿着作训服，没有了遮挡，他脸上的表情就变得显而易见，担忧、焦躁叠加，还有隐隐的惬意。他想问些什么，却没有问出来，红唇开而合，最后归为哑然。你是不是想问，这里可是还有一个人呢？轻飘飘的声音从某个犄角旮旯传出来，方文月笑盈盈地探出身子，打断了我们的对话。在说什么呢？让我也听听。闽北下午6点，卷帘门打开的时候，就标志着我的工作已经开始。我的左手手腕上绑着一个仪器，用来检测我实时精神波动值，比起之前胸前那个机器，这个更为精密。这次的伟人比起之前更加危险，我得打起12分的精神。6点12分，第一个人走了进来，新面孔，真是稀奇。来人身高接近2米，瘦高个儿，一身黑色晚礼服，脖子前面还有一个鲜红的领结。如果不是脸上扣着奇怪的会状面具的话，我可能会认为他是一个参加宫廷晚宴的绅士。他说话的腔调很像翻译腔，可能说英语会更适合他。难道是因为我当初打游戏的时候安装了汉语补丁？个人档案上，这个人只有一个类似职业的名字。当他递来证件的时候，我闻到了他身上的味道，很浓郁，让人头脑有些发昏。体貌特征一样。我强忍着不适进行人物辨别，头却越来越昏。小姐，您知道中世纪的瘟疫大流行吗？突然说话了，沙哑犹如石头摩擦粗粝地面的声音让我终于集中了精神。我没有理会他，他便自顾自往下说着。我们对瘟疫患者采取的就是放血疗法，血液过多会导致人类患病，只有放出对应的血液才能够使人体重新达到平衡的状态，从而治愈疾病。他尖锐的会敲击了一下玻璃。小姐，您难道没有发现您的手臂已经被感染了吗？我听到这句话，下意识地往自己的手臂上看去，没想到自己的左手手臂上真的有了一个青紫色的口子，还在冒着白烟。感染？是的，小姐，这种瘟疫会逐步侵蚀你的血肉，让你在短时间内腐败成一滩脓水。快去找一把匕首来，只有把那里脏污的血液清理干净，你才能够在瘟疫中活下来。我不由自主地从我的口袋里面拿出了一把小匕首。对，很听话，小姐。现在抬起你的左手，然后用这把匕首割开你的手腕，把脏血放出来。等等。我把匕首拍在一边，皱着眉拿起资料。你少一张个人申请表，而且你脑袋上的羽毛少了2根。伟人。别吵啊，我要摇人。清理小队来了。我定睛一看，果然是宁北和方文月。方文月轻笑一声，我就知道你是在逗那个伟人玩，这会着急的就要冲出来，要不是我拦着，恐怕咱们得赔这个公寓几万信用点了。宁北脑袋偏到一边，不说话。我笑了笑，谢谢你，宁北，这么长时间了，别担心。方文月似笑非笑评论，关心则乱。好啦，闭眼了，郑小姐，我们要开始清理了。这个公寓的问题的确比我之前待的那个公寓大很多，但是我的测试结果仍旧在 A 和 B 之间小幅度波动。每一次进行识别伟人的行动之后，数据组都要从我们的身上提取行动数据。稳定锚也在我的帮助下有了更深层次的研究和开发。一切似乎都在往好的地方发展，但是我面对的不只是这一个问题。我们搭档这么长时间了，你就真的对我没有一点想法吗？青年把我堵在角落。今天他穿着紧身的黑色训练服，人鱼线和腹肌若隐若现。不是，我眼神飘忽，说话结结巴巴，精神稳定面板却没有我装出来的那样淡定，开始长红。宁北脸上有了几分淡淡的笑意，轻声说：合并好不好？我们是搭档，对吧？你不和我合并的话，又要和谁合并呢？他们都不如我懂你的，对吧？你是不是之前和那个伟人学的呀？我捂着爆红的脸，有气无力地说：只学了一点点，其他的还得您来教我。
他用温和的力度轻轻带着我的手臂摸向他的腹肌，微热的温度通过薄薄的衣物传递开来，腹肌的手感绝妙。我喝，肥水不流外人田，马上喝，今天就喝。方文月不知道又从哪里冒了出来，笑盈盈地问：那我呢，也能喝吗？你是不是不插一句话心里就不舒服？宁北，